所以可以看一下那个云端白板上面的第二个单元哈。下来的话，特别注意有几个地方要注意。第一个就是来源哈，然后呢，特别注意啊，它这边虽然写的 UTF-8 有没有 ？UTF-8 指的是它编码方式啊。你想说老师，那编码方式这什么意思啊？这 U 的话指的是 Unicode， 那编码方式标准是理论上哈，如果是 Google 哈，非微软阵营哦，通常都是用这种 UTF-8 的格式。那目前只有微软哦，它跟人家不一样，所以哦，其实会造成乱码的罪魁祸也不是，就是根源其实就是哦，微软就是跟人家编码方式不一样。那你怎么知道编码方式不一样？我刚刚讲第一个哦，你可以把这个网址的资料哦，先把它怎么样，先让它下载。OK， 所以我们刚刚有把它下载一个，对不对？第二个的话，你可以哦，在资料夹中显示一下。然后呢，怎么知道说它的编码方式是不是 UTF-8 还是微软的所谓的 Big 5 ？OK， 那你有一个简单的方式验证哦。如果你点两下左键，它是开起来，但特别注意哦，请你按右键，右键之后哦，请你按下编辑，那它会用记事本开，因为它 CSV 就是文字档。OK， 那你想说为什么啊？我按编辑一下，或者你用开启档案，然后用记事本也可以啦。我看编辑是不是用那个编？我看，哎，对，也是。或者你按右键啊，另外一个方法，开启也可以用记事本，两个方法都 OK。那怎么知道它的编码方式 O 不 OK 哦？其实这边的话有一个比较快的方式啊。不过你开起来你会发现啊，这里面好像第一个它逗点有没有都是逗点隔开，这个应该没问题。第二个的话呢，逗点，不过它这边好奇怪，这边为什么多了很多的空白 ？OK 哈、哦，所以其实应该，假如说以前的话，我们在手动再把它取代。不过其实哈、哦，你 VBA 如果写好，甚至你可以自己再加一个取代功能就好了。你可以利用什么？利用那个 replace 的函数把它取代掉。好，那接下来最后我主要关键说那个编码方式我怎么知道？其实你可以用一个简单的方法，档案有没有？另存新档。另存新档之后的话，哈，请各位看一下，它这边就会显示编码了。那其实哈，跟各位讲一下，大概我的经验里面，大概95%以上哈，大概就是两种编码方式，一个就是什么？你们现在看到 ANSI 其实哈，指的就是什么？指的就是微软的那个编码方式，所以在繁体中文下就 Big 5了。OK，Big 5哈。啊，它的编码就950，好， 950 OK。那另外的话呢，哈，底下这个才是 UTF-8 OK， 所以哦，会造成乱码，就是说，如果像 Google 都是用 UTF-8 或者其他阵营像 Oracle 啦，或者其他的软体，非微软的都用 UTF-8但是微软都用 ANSI， 不过新版好像又变成 Unicode 的，可是它又跟人家用的 Unicode 标准又不一样，还是乱码。OK， 所以哈、哦，基本上大概会，所以我们知道说这个档案呢，它是 ANSI， 也就是说我将来哈、哦，可能如果要下载正确的话，需要改两个地方。所以刚刚那个程式嘛，我们那个 CSV 这个程式，我把它复制贴过来，需要改三个地方。OK， 我们 demo 给各位看一下，基本上我改完之后哦，哎，我先按 F8， 第一个先把资料清空，要改哪些地方呢？第一个。当然哦，这个位置一定是不一样，所以我刚刚这个有没有这一串哦，本来是从 Google 那边下载的，所以你把它什么改成什么呢？改成从那个我们刚刚那个新北市政府，从那个什么预览这边好像可以找到预览，对吧？点进来就把这个直接贴上就好，但是这个讯息是错误的，其实它给我们错误的线索。所以啊、哦，如果你没改刚刚的地方哦，下来的东西会乱码。OK 哈、哦，这第一个要注意一下，它其实是那个 Big 5哈、哦。那首先第一个改这一串，第二个的话改哪个呢？改这里面这个什么 test file 的什么 pattern form 有没有？那这个 pattern form 哦，其实指的就是什么编码方式。如果是 UTF-8 的话，就是刚刚录下来的，哎，那刚刚录下来啊，应该是这个65001这个是 UTF-8 的这个 pattern form 啊的编号哦，不过它没有用那个，那如果是那个 Big 5的话啊，那就是950 OK 好、哦，所以这个可能要改一下，一改这个，
二改这个，三的话呢改哪一个呢？改 array 后面有没有？那这个后面有几个一哈，主要是跟什么关呢？跟你有几栏有关。所以如果说呢，它刚刚我们啊，如果你下载的话哈，它里面是下载总共这么多栏，所以它一个一就表示一个栏。那因为我们这个零售市场里面下载的资料总共才五栏，所以你就留下五个一就可以了，其他应该就 OK， 其他都不用改。OK， 所以改一就是你的那个来源，二的话改编码方式，三的话呢改你有几栏，三个地方改完之后就大功告成了。我们来试一下，给各位看，基本上这个已经清掉了，然后呢再去连到它之后的话，那编码方式设定一下，其他不改，然后再来就是我只要里面的五个栏位 ，OK 哦。啊，如果说将来某一栏你要隐藏的话，我印象中好像是改成9就好了。比如说你最后一栏你不要显示，好像可以改成1跟9，这个你们可以再试一下，因为这个我之前好像有印象有改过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底下最后把资料抓下来就 refresh 这一行 ，refresh 一下 ，OK。好，这个时候他就真的到网络上抓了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哎，就很快可以把它抓下来了 ，OK。啊，其实你说这个动作哦，其实将来在写 Python 也是这样写，而且 Python 写的可能还比这更复杂哦， Python 里面还没有这些这么简单哦， Python 可能做一堆事情也是一样，只是把网络资料抓下来。但是我觉得 VBA 这部分哦，其实是相对比较简单啦，哦，特别是要改几个地方哦，可能要待会注意啊，三个地方哦，一这个路径改。二的话呢，如果你看到是 ANSI 的话，记得改成950 ，OK， 哦， 950啊。如果说呢，它原来是 UTF8 的话，记得是65001，这个可能也不用背啦，但是你将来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，记一下这个。啊，最后就是说你有几个栏位的话，那就是 array 后面呢，你就给它几个一，它就会帮我把资料抓下来。OK， 那抓完之后。